就可能看起来黑不溜秋的，但是在我的眼里就是美味。我帮你们讲，今天来的是法式 omakase， 高颜值的主厨把西餐 fine dining 的元素融入到菜品当中，让日料更具仪式感。到底味道怎么样？今天小胖替你们来尝尝，走起！上楼就看到整墙的熟成柜，牛肉经过熟成后，肉质会变得更软嫩，风味也会更明显。这熟成的肉的话，损耗要1半以上，因为它不光水分流失了，边上那一层壳也都是要修掉的，就可能看起来黑不溜秋的，但是在我的眼里就是美味。这里还有外面很少见到的熟成鸭胸和牛舌，装修也很有氛围感。听说王校长为了感受氛围都没有做包厢。这餐是在蜜位上预定的，主厨颜值也是非常高，号称厨师界的许光汉。前菜非常明显就是西餐和日料结合的一道菜，真的创意十足。餐前面包用的是 focaccia 的面包，搭配意大利黑醋和初榨橄榄油。接着就是一个金木雕刺身搭配白芦笋的冷汤，里面点缀了青苹果和拇指柠檬的颗粒，我喝完感觉整个人非常清爽。想不到他们把扇贝也熟成了，搭配鱼子酱和柠檬蛋黄酱，熟成后的扇贝鲜味会更突出。前几道菜就特别像西餐里的开胃菜一样，都是酸酸甜甜的。接着就是不停的主菜冲击，炭烤西班牙红魔虾就是把红魔虾3个部分做了不同的料理。牛舌就是门口看到熟成15天的牛舌，品质非常棒，纹理很清晰，搭配的和牛油脂和菌菇香气也是非常的突出。就是上面的泡菜有点不搭。后面又类似分子料理的一道菜就是羊肚菌百合做的茶碗蒸，搭配罗勒打发的一层泡沫。我发现主厨真的非常喜欢用酸的食材，清口的也是青柠檬。接着继续主菜通缉这么不起眼一个意大利饺子，里面包裹的就是金钩翅、干贝、黑虎虾，用料很实在马友鱼搭配发酵过的树番茄做的一个酱汁。真的越吃越开胃在口味上绝对是用心的。熟成3天的鸭胸搭配绿绿的西洋菜酱汁，鸭胸经过熟成后没有普通鸭胸那种柴柴的感觉，很软嫩。这个节奏和吃西餐一样，吃了2个小时之后心心念念的和牛出场，入口就是香嫩，全是和牛的香味。牛肚也很出彩口感特别的脆。甜品也很有惊喜，奶冻看着是固体入口就像喝牛奶一样滑进喉咙里的。开心果冰淇淋也是用5万1台的 Paco Jet 的雪巴机做出来的，空气感十足。餐厅整体氛围感很强和同价位的纯日料 omakase 来比，菜品会丰富很多。特别对于那种不吃生的人来说，这种西式结合的 omakase 反倒会更友好。今日消费1680，我说一句就说一句，今天真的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 omakase 体验。